等你把完了，我都那啥了，我都故去了，我爸爸咳嗽啊。咳嗽啊，要死了！快点来点药吧，把药拿来吧。我要吃药啊！啊，咳嗽吃啥？吃啥药？你用手摸摸呢？用手摸摸，告诉大家啊，吃这药啊，咳嗽吃这药啊。那你过来吧，坐下。